其实你看，我卖过那么多豪宅，卖过那么多大占地庄园，树多的少。其实你看，我卖过那么多豪宅，所以我自己买那块地的时候，我就尽量保留了所有的树。对，你保留树的感觉真的是自己家里小桥流水。这是平时我们不在的。哦，在这儿做篝火。对，可以我们。然后冬天这里烧一堆火，这里哎呀，在这做个篝火，在这烤东西，哦，真的很美啊。那咱们这个亭子，这个本来是干嘛的？这个原来房东放船的，从那边那个长形的话是放船。从这边这个门进来放船的，真会玩，还是美国人会玩。哦，我们在这边还有一个房间，对，可以找个管家什么，在这儿看着点也都没问题啊。哦，这个哇，您这个套间还是很棒哎。完整的客厅也很厨房，这个套间在我来之前我不知道，我只是以为这房子是一个普通的卧室，这边是它的洗手间。